及格哎。这一款可以试，蕴藏的是真功夫，会有那种烤的那种。那我们闻，摄影师不吃，所以他翻白眼。这个蛮惊艳的，好烫，真假的？我是 Alison， 今天我们来到了西门町，先欢迎一下今天的特别来宾唐唐。怎么那么安静？他是我台湾的朋友，我们认识也蛮久了。为什么会想要拍西门町？是因为说还蛮多新加坡的朋友很喜欢来这边，蛮意想不到的。因为其实我们蛮少来这里的。对。高中或大学比较容易。对，那我们今天想大家去吃5家美食，有一间是我特别推荐，然后另外4间是做开箱啦，我们也没吃过。然后想说今天去吃看看到底好不好吃，我们来出发，走。我们第一间就是在西门町中华路上的古潮鸡，这间你有吃过吗？没有，我也没吃过。但我看网络上还评价蛮多的啦，然后分数也挺高的，想说来试看看。我们今天点的是全部是鸡腿肉，古潮香鸡，色泽就金黄色的。今天点的是小辣，这蛮香的哎，我刚才闻到那个味道，插不起来吗？插不起来。我觉得蛮 juicy 的，而且它有腌过，对，它里面的腌制的味道是还蛮香，可是我觉得好像里面又没有很入味的感觉。对，吃到鸡肉里面呢，好像有一点点空洞，但是外面是有味道的，外皮炸的也蛮脆，它其实皮是算厚的，对不对？摄影师要不要先吃一口？可以放进去，它虽然外酥内软哎，那外面真的蛮脆的，会有那种烤的那种。可是我觉得好像有点油，有一点点，吃到后面会腻吗？对，有点腻，一点点，味道还 OK， 但是就吃起来后面会觉得你不能吃太多，对不对？但第一口就是算是有经验。小杯的是80块，你大概买1小杯就大概可以4、5个人睡，我觉得比较刚刚好，差不多。满分10分的话，你会给几分？5.5或6吧，还蛮低的哎。好，我应该是给个5.5了。木头头，我觉得还好，都没有及格哎。对，因为它如果能一直吃的话，当然它就会及格。可是，怎么办啊？第一家就有点踩雷，那这样之后怎么办？是，好，我们有很多间可以试。那我们现在去第2家。插曲啦，因为我们刚刚临时决定来买一下，它是老萧新的饮料店，它叫做署名直茶。署名直茶呢，近期在新加坡刚好有开新的店，就是他们第一家海外的分店就是在新加坡。对，那我今天点的是波霸回韵蔗红欧蕾，我的是老萧黄吉乌龙欧蕾，喝看看。我今天点的是微糖少冰，我觉得我的有点被那个糖味盖住了，然后喝不太到茶的那种香气。我点的是无糖去冰，一直以来都喝无糖，所以你很强，你居然可以喝无糖，因为这样才喝得出茶香跟奶香。然后这一款的话是茶浓奶也，我觉得他们家鲜奶可能用比较特别一点，感觉不是一般便利商店就是买到的那种鲜奶。它鲜奶是不是有点甜甜的？对，所以我觉得这一款可以试，但是就是真的建议应该不要加到半糖。你今天点的是零糖的无糖，但我觉得无糖他们家很可以。真的，而且不会觉得很稀。我不可以，平常没有在喝糖的话，可以喝喝看啦。但这个的话，我就觉得一般般一点，但它不难喝。分数呢？6.5。我这款比较高，我有7或7.5很合我的胃。而且我觉得它的茶跟奶都是用的算很好的，而且它是重的那一种，其实还不错啦。我觉得你的这个比较好喝，这个我会蛮推荐。那我们赶快去吃下一家，就是我们第2间，走 ，Go。
家就是天天利小吃，这一家非常非常多人，生意很好，因为它里面位置也蛮挤的，所以我们今天就比较只能拘谨在这边吃。但是老板他人超好的，还蛮 nice， 安排一个算是最好的位置了吧。这一间是我自己个人吃过，然后我非常非常推荐，我很喜欢的。我以前应该也有吃过。今天点了一整桌的菜，他们家最有名的就是他们的卤肉饭加蛋，可以看一下。你不要看它平凡无奇，它其实蕴藏的是真功夫，是沙茶、鱿鱼羹、蚵仔煎，非常经典的传统小吃。最后一个就是他们的萝卜糕，听说这个萝卜糕也是必点，这个我没有吃过，先吃第一个好了。好，你先给你看一下，放那种肉燥，它是肥肉比较少的那种，算吧，几乎是瘦肉啦。通常那个蛋呢，一定要把它的那个蛋汁挤破，然后让它的蛋液留在下面。看一下，它其实没有偏甜味道是那种很简单的那种，对不对？但是就让你觉得很好吃。它就是后面的那个香味就整个会出来啊。对，然后你吃进去的时候可能好像没什么味道，后面就开始慢慢一层一层的这样堆叠出来，蛮有层次的，入味入的还不错，而且不会太咸。虽然都是瘦肉，可是它吃起来是不会很干干的感觉。它配白饭我觉得真的是很 match， 很下饭。这个蛮惊艳的，再配上它的那个鸡蛋的那个蛋汁淋上去，哇，超劲！CP 值蛮高的。第二个是萝卜糕，他们的酱一个是酱油膏，然后一个是甜辣酱，甜辣酱，对不对？飘烟呢，里面吃起来是一团的那个感觉，很扎实。它吃起来比较不像是我们平常吃的港式那种，里面没有包什么料，对，没有包东西，这是我们台式的早餐店的萝卜糕啦，像粉浆吗？粉浆比较重一点，对，你会吃不太到一丝一丝的萝卜丝的感觉，因为它全部整个粉浆混在一起。酱油的酱我蛮喜欢的，甜辣酱是蚵仔煎的酱，对，它就是蚵仔煎的酱，然后再加上那个酱油膏混在一起，变蒜蓉酱，我蛮喜欢这个蒜蓉酱配萝卜糕的，是那种咸香的那种咸，我觉得很好吃很好吃。只是它萝卜糕的高低，我就觉得普普通通的。看你是喜欢哪一种的？我个人是喜欢吃萝卜糕里面有一丝一丝的萝卜丝的那一种，我两种都吃所以我就觉得它不差。这一个的话就是有点那种古早味萝卜糕的感觉。第三个就是他们的蚵仔煎，这个我吃过，我觉得也是还不错。新加坡蚵仔煎你有吃过吗？没有，上次没有吃过。台湾的是属于那种太白粉或地瓜粉做的那个面衣会比较厚，然后比较 Q。摄影师不吃，所以他翻白眼。因为很多人其实不喜欢那个面衣，然后新加坡是几乎比较没有这个东西，他们叫蚝煎。台湾是一定会加小白菜，对，就叫小白菜，一定会配这个甜辣酱。对。就超级古早味啊！它的那个酱用在蚵仔煎上面就是超级搭，就是小时候可能阿嬷家巷口会吃到的那个味道，完全没有变，它没有到非常让你惊艳，你会觉得哦很好吃这样子，但是它就是一个回忆，它不是那种烂烂的，稍微比较 Q 一点，稍微有一点嚼劲的感觉，里面的味道就没有到非常的重，淡淡的那个甜辣酱的味道，这个的话就是 OK 正常。第四样就是他们的沙茶鱿鱼羹，一定要加辣椒，应该他们的蒜蓉辣椒酱吧。你喜欢吃沙茶吗？蛮喜欢的。我超喜欢吃那种沙茶火锅，沙茶火锅很好吃，很好吃，很好吃。两盒汤，我觉得好像任何东西加了沙茶就是好吃。可它沙茶味不会到太重，抢过整个味道的感觉。对，后面那个饭的味道会出来，算是有点偏甜的，质地其实正常啦，也不会到太勾。鱿鱼的部分，鱿鱼还蛮硬的。等一下，它还没咬完，但我觉得这样子算蛮新鲜的。虾仁不是就是为了想要脆脆，然后我们都会泡一种，就是先让它感觉是很脆的东西，然后再下去炒。可是这个的话，感觉就是没有泡过，所以它的口感才会比较硬吧。鱿鱼的话，吃不到什么味道，就比较淡一点。它的汤头其实也算微淡，虽然它有加沙茶，但是不会很浓郁的那一种。加看那个胡椒好了，好像有更浓厚一点，多一个胡椒的香气出来。其实这4样里我最喜欢的是那个饭，应该是饭，你也是吗？一定是饭啊，这碗，而且是要加蛋哦。你大概会给几分？我觉得蛮高的应该有8.5吧。对，差不多也是8.5。这家店其实就在西门商圈最热闹的地方。对，那我们现在去下一家。第
3家，我们吃的是红美的蛋黄肉包，然后他们家蛋黄肉包跟水晶饺都蛮有名的。这家我也是完全没吃过，我也没有。我刚刚是走了走，然后突然看到说，哎，哦，在这就不经意的。其实你平常可能经过也不会特意注意到的店啦，就在马路边边。那我们今天点就是它的招牌的蛋黄肉包，这样一个是30块，可以看一下，哇，是包一颗蛋花，颜色看起来蛮漂亮的耶。好羞哎。这好像普普哎，因为我咬的那一口是有蛋黄的，然后蛋黄可能会压了一点肉的味道，但我觉得它的蛋黄很香哎，哦，很浓的蛋黄香味。可是它的肉我觉得好像本身没有什么味道哎，它比较属于清淡类的。对，就像你讲的，蛋黄会压过它整个肉的味道，肉本身我觉得就比较偏淡一点，所以这家我觉得好像普普。但是它的很特别，特别就是因为它有这个蛋黄，对，还蛮少见到的。皮也算是偏厚一点的吧。水晶饺，好烫，真假的？因为你很烫，你先吃。水晶饺还蛮好吃的，哦，还不错，古早味的那种甜味，然后里面是感觉是萝卜，有点像是萝卜，然后配那个绞肉，但是也是偏淡一点点，对不对？但它的皮很 Q， 它皮超 Q 的，很少吃到的水晶饺皮是这么 Q 的。它多少钱啊？水晶饺10块，可以， 10块，这个可以 OK， 而且那个大小。饿的话就买个2颗，在路上吃完，可能就可以顶蛮久的。我觉得我可能给个5.5。水晶饺我有6，但肉包就5分。我们今天是怎样一直在踩雷耶？水晶饺胜过肉包，对，差个辣椒酱，要是有辣椒酱就更好了。我觉得这样吃就可以了。好，那我们现在去第5家，不对，第10家，第10家。好，那我们现在去第4家。在西门町万年大楼 B1 的金源排骨，你现在是不是已经有点快吐了？对，你有吃过吗？小时候就吃过了，就是爸妈带来吃。你吃了那么久，你觉得他们所以没有变啊？还是一样好吃？对，我们是点排骨面嘛，汤面看起来算比较清淡的那一种，有酸菜，然后他们会配菜这样，然后是清汤面，算是细面。先喝一口它的汤。很简单，然后清清淡淡，但是很好喝，它完全不会不够味，是香的，然后它会有那个菜的清甜味，对，它还有放榨菜在那个汤里面，就是很像在家里，然后妈妈随手煮一碗家常面啊，对，家常面的感觉，就是会一直想喝哎，它不会有负担的那一种，喝起来是蛮健康又蛮清爽。吃看它的排骨，排骨看起来好厉害哦，它上面有淋酱汁一点点，它裹的粉里面有那个黑胡椒。对不是，我跟你说，这家不是只有我推，爸妈带来的。我觉得这一家算是一个隐藏在新加坡，不是新加坡万年大楼里面的隐藏版的小吃。它很厉害，很厉害，这个我很惊艳。应该要请那个摄影师吃，因为他刚刚说这一菜单点要85块，整要吃不是很便宜。之前看摄影师觉得怎样？排骨啊，刚刚我们闻这样偏饱的，对不对？但它却有那个味道，而且它这么饱，你还吃得到它的肉汁。对，每一口都咬得到那个胡椒香，腌黄瓜就是解腻啊，我觉得超搭的。汤面本身味道比较淡一点，排骨的味道是稍微比较重一点口味的，那整个搭配起来就刚刚好，不会太腻，也不会过重的感觉。然后它的外皮又是真的是炸得很酥脆，因为都全部现炸的，对，所以它很值得来。大家可以就是带朋友或是爸妈来。他们有卖排骨饭，我觉得80块是值得被原谅的。我这一件的话，你会？我不能不公平啊！我从小吃到大，我都觉得很好吃，所以它在我心中应该最起码有9吧，对啊，有9或9.5吧。因为它等于是20几年、30几年都没有变哎，但它的品质管理就很好哎。我觉得有8.8，至少是今天目前为止最高分吗？去哪里？
饱了，但还好我们摄影师可以帮我们吃。对，也是隐藏在万年大楼里面一间算是还蛮有名的，叫做老山东牛肉面，有得过必比登推荐，我觉得应该是还不错。我们今天点的是半斤半肉面，然后这样子一碗是200块，蛮大的。另外一个是他们的牛油辣椒，旁边有那种料理柜，让你自己去做选择。还有很多人他们是直接整盘倒下去，对，装在小碟子之后，然后整个倒在牛肉面里面。到底是有多不辣？汤头我看颜色算蛮深的，算深的，好重，好好喝，很牛，对不对？超级牛。但是不是那种腥味的那种牛，不是，它是香的牛香味。我跟你讲，这一碗是我今天吃到为止让我最惊艳的。我还没开始吃啊，我只是喝汤而已。他们家的面是那种刀削面，刀削面哦，我超爱吃刀削面。我也是。超 Q， 好劲道。那个面很强，那个 Q 度是刚刚好的那一种，而且它很薄，对，不会到那种咬了然后满嘴很多面团那样。外皮是很 Q， 可是它里面却有一点硬硬的感觉。吃到面心，但没有到很多，就是一点点。口感非常好。我们今天点半斤半肉嘛，所以有牛筋跟牛肉。先吃下牛肉。也是很好吃，但是不是到很软烂的那种，对，还是有嚼劲的，对不对？牛筋，哦，很软的，太夸张了吧，那个超好吃，这间牛肉面超强的，这牛筋真的蛮厉害的，但它不会到那种化掉，它就是还是有 Q 弹感在，对，可是它又让你觉得，你好像放到嘴巴里，你也不需要花什么力气去咬，就像胶原蛋白那样 ，Q 度还是很高，它会整个就是粘在你的口腔里面，就是有点粘稠感，对，而且它整个入味也非常的好，非常的香。我要来试他们家的辣椒，我要沾牛肉，会很辣吗？没有，我觉得以香居多啊，后劲有一点，但它真的超香因为它牛油，它那个牛油辣椒我觉得也很强，它真的有把那个牛油的香给炒出来，我觉得它辣度是大部分人都可以接受，配上它的牛肉吃起来真的就是100%牛。我可以明白为什么大家会整盘加进去，因为没有到很辣，而且它的香气会增加，提升到另外一个层次。不论是面还是牛肉，还是汤底，还是辣椒，我觉得都非常高分。所以几分？我觉得应该跟排骨差不多吧，9吧，我会给到9。而且我真的很难想象，就可以在西门町万年大楼里面找到这么好吃的东西。因为我本来对万年大楼的印象是觉得比较旧式的一间商业大楼这样子，不会期待有什么好吃的东西。但我今天吃到这个，我觉得非常惊艳，居然真的是出乎我意料之外。大家有推，大推可以来。然后我们现在吃完全部5家店，外加1家饮料店。今天吃下来，你觉得你最喜欢哪一家？牛肉面吧。我也是，今天也是意外发现牛肉面。我原本以为今天吃下来最好吃的还是我很喜欢的那个甜甜里，除此之外其他家我都没吃过。那今天吃到牛肉面之后，我觉得真的有惊艳到，很厉害。我们今天介绍的几间是我们就想说吃看看这样子啦。西门町还有很多很好吃的美食，所以我们今天也只有2个半位，所以没有办法全部吃到完。有推荐什么其他好吃的东西，或是你觉得在这边有一些隐藏美食的话，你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们分享。我也会想再继续介绍万华这一区的美食，还有台北车站附近的美食给大家。你们之后来的话，也可以一起吃到完，因为全部在附近而已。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支影片的话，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下次见啦，拜拜。